山里边来找了，因为一号公路不通了，中间给堵了。今天早上那个老潘和也是说这边的景色就是山里面的景色，千万都给他再走走。不，这个山里面的景色也挺不错的，但这个山很特别。城堡哪有城堡，在山上。我们这里大概是有酒庄，叫帕索罗布勒斯啊，帕索罗布斯，是帕索罗。City of Color by the Sea Public Parking Sunset Center。 这个就是十七英里海滩的入口，卡麦尔小镇。这是一个到了这里就怀疑人生的小镇。来，往那边走，再往这里走，哪里啊？往右边。向东南方向。这边就是十七英里海滩，这是上帝遗留在一号公路上的一块瑰宝。非常是不贵，但是我们没有这个时间。车来了，我们没有这个时间。现在录好了，这个开20码，这线也接了。不想走，怀疑人生的。
活在这里的人节奏都很慢、嗯、是的，路边是冰激凌的老太太。卡梅尔小镇，艾卫一巴普的帕卡梅尔卡密西，这是他的中堂。